雅马哈星鹰125发动机，这是我第一次拆自己的车啊，主要是大家想看。这个护盖里面有个缓冲棉，这个应该是防止壳子震动引起异响而设计的。普利盘前面有个滤芯，看来我们当地的空气环境不是太好。我才跑240多公里的，脏成这个样子了。上次油耗算错了，这里给大家重新汇报一下。买车加了30块钱的油，跑了240公里，它还能骑，然后没敢测它的极限，怕给我扔路上去。看一下普利盘。是济南宏正的，宏正呢是我们台湾省的品牌，在济南设有足资工厂。除了铃木呢，雅马哈也会用。后驱动盘也是济南宏正的，皮带是日本3支新的。为了方便想改装的车主，拆一下普利盘，称一下正量。这里呢，大家可以记一下，12.06克。星鹰125的发动机呢是雅马哈的创河2.0版本，相较于第一代创河，它取消了马达，它的磁电机能同时兼顾启动、发电以及电助力。这个缸头盖跟第一代创河的发动机不一样，这个是工程塑料的，更轻一些。询问 DeepSeek 得知，一是为了轻量化，然后列举了轻量化的优点；二是生产环节的优点；三是抗腐蚀性的优点；第四呢是改善噪音和震动。好，下面不念了，大家自己去看吧。这 DeepSeek 有点话痨，这啥都给你分析出来，甚至把这个缸头盖的成分都给你分析出来了，太强大了。我感觉我都快要被取代了。再给他俩机械臂，给点扳手，我的活他都能抢。你们说会不会？看看缸头部分跟第一代几乎是一样的，都采用的是滚子摇臂。滚子摇臂又叫静音摇臂，不仅摩擦系数低，而且声音小，磨损小。好，再来看一下它的凸轮轴，凸轮轴带有减压阀，能减少下次发动机启动时候的阻力。这个轴承呢，这个角度不好拍，它用的是8环的轴承。现在的8环轴承，国产品牌、合资品牌都在大规模的使用。最关心的，来看一下这个气缸。好，依旧是硅铝气缸，灯光打一下锃亮，毫毛纹清晰可见。拿个磁铁给大家看一下，目前摩托车里面硅铝气缸也就雅马哈做得出来，它有接近于陶瓷缸的优点，比如散热性和耐磨性，又有着比铸铁缸高不了多少的成本，证明一下它是磁铁。至今呢，国产钢套厂家没破解出来雅马哈的硅铝气缸，本身雅马哈的发动机就难仿。好，看一下活塞，还是锻造活塞。活塞的重量呢只有69克，锻造活塞能做到这个重量也确实厉害，这也是创河的核心之一，减少活塞的往复惯性力。这个蓝色的风扇就是提醒大家，我叫创河。咱不说别的就这个气缸活塞，你把友商的350拿过来，用料都比不上它。雅马哈发动机的堆料一直比较猛。好，磁电机下来了，再拆掉它的线圈，看一下雅马哈的静音启动跟友商的有什么区别。首先就是线圈上就不一样，大家看一下，上面没有霍尔传感器，友商的静音启动，它的线圈上是有霍尔传感器的。我拿一个友商的线圈给大家看一下，这个黑色的块块就是霍尔传感器，这个是友商的。再看看雅马哈的，没有。电的方面我不太懂评论区有没有大师帮我解答一下？我也是第一次见到这个脉冲启动里面没有霍尔传感器的。这3个小块块我看也不像脉冲启动最讨厌的就是坏这个霍尔传感器，如果说雅马哈真的没有，那对于用户和修理工来说都是非常友好的。也不是说没有这个东西，它少点功能，你像自动启停、发电助力、启动发动机这些功能它一个都不缺。所以在此虚心请教一下各位，雅马哈究竟怎么做到的？因为关于电的我真的不大懂。好，分开曲轴箱，看一下曲轴轴承用的是8环的 P6 级的轴承。现在国产8环的业务真的是相当的广泛，你不管本田、铃木、雅马哈还是豪爵，甚至现在KTM它都在用。看一下曲轴，曲轴用的是我们江苏刚阳的曲轴。看一下它的石龟链，石龟链用的是日本的 DRD 的。好，齿轮箱里面我就不用拆了，基本就是齿轮加8环轴承。它的中缸呢也是有这个机油喷嘴的，除了降温，还能给活塞和缸提供充分的润滑。好了，再给它装起来，因为我还得骑一边装一边总结吧。相对于第一代的创河发动机呢，取消了马达，改为静音启动，转起来相当丝滑，还实现了自动启停功能和加速时候的电动助力。然后缸头盖改为工程塑料，实现轻量化与低噪音。加上机油，盖上缸头盖，好了，搞定，启动。好了，可以继续快乐的骑行了。本期给大家讲一下为什么宝马的单缸双缸声音显得那么难听。就以这台宝马850为例首先呢要了解一下它的结构。宝马的单双缸发动机，它的曲轴中心点在这里，然后曲轴的旋转方向是顺时针方向。但是呢，这发动机有个特点，它的凸轮轴并不是由曲轴直接驱动的，
而是呢曲轴带动这个过桥齿，然后由这个过桥齿来驱动这个石龟链，所以它的凸轮轴就是倒着转的。而其他车型的发动机都是凸轮轴跟曲轴是同方向转动。宝马的单缸呢，它因为这个原因，所以说宝马的310啊，它的排气口在这里，就是正常车的进气口是它的排气口，而正常车的排气口呢又是它的进气口，这是宝马单缸。宝马的双缸呢，进排气位置是不变的，这一点就让大家很郁闷，是不是？按理说你反着转了，就应该像宝马310那样，进气口变成排气口，排气口变成进气口。那这个宝马双缸又是怎么解决的呢？这里就要看它的凸轮轴角度了。现在是一缸上止点的位置，正常车都是倒着的外八，但是大家看这个宝马的，它是一个正八形。我用手指头比划一下啊，正常车的凸轮角度是这样的，进气是这样的，排气是这样的，对吧？但是你看宝马双缸这个凸轮轴，它就是一个镜像，这样可能不太好理解。像 V 型双缸大家都知道吧，比如雅马哈天王，你要是把前缸跟后缸的凸轮轴相互调换完以后，你就会发现啊，它的进气口就变成出气口了，出气口就变成进气口了。所以宝马就是利用这个原理，用来保留常规发动机的进排气方向。可能有同行会疑问，我再把曲轴转一圈，凸轮轴会是什么角度？这里我继续演示一下，毕竟曲轴转2圈，凸轮轴是转1圈。来看一下此时的凸轮轴角度，是不是正好就是普通凸轮轴的镜像效果？这样就能理解了，负负得正，也就等于是进排气口和排气口保留了。那么为什么又会噪音大呢？像这种双凸轮的结构，很多同行都知道啊，它凸轮轴正着转的时候就是逆时针转，齿龟链始终是紧的。当我们倒着转的时候，它的齿龟链就是有时松有时紧。结果吧，这宝马的凸轮轴正常状态就是倒着转的，也就导致这齿龟链会一会儿松一会儿紧。大家注意一下齿龟链的状态啊，现在是处于正常紧度。下面我开始转动曲轴，大家注意观察这个齿龟链的紧度变化。转到这里呢，紧度是非常大，都不太好压，用更大的力它基本都不变，这比胀气器顶的还要紧。我再继续转，大家注意看，下面要仔细观察了啊！大家看会有一个跳齿的动作，注意看排气凸轮上方的齿龟链，就是这里，大家看看是不是链条爬上来了？此时齿龟链啊，看看是不是非常松？胀紧器呢也是正常胀紧状态，而且这一段是不受胀紧器控制的。这就是为什么在这一块要横着一条小链条压板的原因，就是防止它跳齿的。然后呢，这个爬齿的动作会过渡到进气凸轮轴，此时就能看到了啊，这个链条是不是往齿上面爬了？然后链条又松了一遍，再转一转，它又紧了。所以说，这个发动机的齿龟链在这个地方是一会儿松一会儿紧。此时，这个小链条压板就有非常大的作用，防止它跳齿、爬齿。那为什么会出现这种情况呢？就是因为凸轮轴在转动的过程中，过了凸轮轴凸台最高点的时候，弹簧会顶着凸轮轴，在两个凸轮轴中间形成一个反向的力。这个力的方向呢，都是往两个凸轮轴中间来的。所以凸轮轴转到这个点以后，就会导致这两凸轮轴之间的齿龟链松弛。所以这个宝马的发动机的声音来源就是这齿龟链一松一紧的声音。欧洲人称它为机械声，他们喜欢这个动静，但是我们是不大喜欢的。好，下面我转快一点，大家来感受一下，注意一下齿龟链的跳动。好了，这下你们就看明白了吧？别的发动机凸轮轴正着转的，它这个链条拖动的方向力跟这个气门弹簧过凸轮轴上止点之后顶的力等于是同一个方向的。所以说别的机器不会这样，只有宝马这样，它就是故意设计的。还是那句话，欧洲人管这种声音叫机械声，他们喜欢。装上这个小链条压板以后，大家看看，只能压住它不跳齿，它该松还得松，该爬齿还得爬齿。大家看看这里，所以一旦上面这个小链条压板坏了，它也就跳齿了。之前有一位博主就是因为这个中招了，然后你们疯狂的艾特我，这期就看明白他为啥坏了吧？就这样，你说他想不想？众多仿制本田650发动机里面相当独特的一台，解析一下无极666的发动机。不好意思，放错了，这人山人海的也看不清啊。外观方面呢，大家欣赏一下，我来给你们汇报一下这个发动机。无极的这个4缸666的发动机呢，是众多仿制本田650的发动机里面相当独特的一台，且听我娓娓道来。极速240加，
100公里加速3.5秒，100余匹马力。我为啥说它独特呢？因为这台发动机不管从外观上还是从内部，都是对本田650进行了修改，内部改动是最大的。特别是我手指的这个区域，当然被盖到了，大家看不到。但是我把图片给放出来，大家对比一下，这无极的离合盖看起来就像是本田650砍了一半。区别最大的呢是这里，这个地方我要重点讲一下，因为这里不光是外观的变化，内部结构也变了，这就得从曲轴部分入手了。这条是本田650的曲轴，大家看，注意这个地方是用来装这个超越离合器的啊。但是无极666呢，从这个地方直接砍掉了，没有，也就是说它的超越离合器不装在这里。这就是无极666的曲轴，大家可以清晰的看到，这个曲轴它短，就是因为砍掉了超越离合器的预装位，只保留了石龟链的齿，所以这个发动机的宽度比较窄。由于它从曲轴上把超越离合器给移走了，所以说它的曲轴的负荷更小，这对性能提升是有帮助的。移走了超越离合，那么它的内部结构就需要改动很多，还有包括驱逐箱体的构造，所以这个算上是大刀阔斧了。仿制就是仿制，这个才叫逆向研发。像这样减少了驱逐的负荷，又缩小了发动机的体积，无极的工程师是动了脑子的。这次摩博会发现啊，龙芯对发动机这块也不是一味的去仿制了，更多的融合了自己的想法。包括后面我会介绍一台他们的双缸机，在了解以后，真的可以为他们的研发态度和研发能力点个赞。无极加油，国产加油！年后的第一单，凯越525发动机，那就是龙芯的525发动机啊，是拉瓦了，驱逐箱也坏了，然后车主拆散就这样发过来的，是车主定的全新的机体。说一下跟 K500 发动机的区别啊，它的驱逐行程增加了，然后缸径增加了，增加的不多，实际排量来到了494。说一下改进的地方啊，活塞改进了，之前是白活塞，现在是这侧面是二硫化钼，顶部是微护氧化，也是正停产的活塞。但是这个活塞啊，它不像KE350，就是凯越321那款发动机啊，那款发动机是锻造活塞，这个活塞虽然改进了，但是还是铸造活塞，这个足够这个发动机用的啊。而且这个活塞的油环槽进行了改进，因为之前有不少500的车主是反馈汽油消耗过严重，然后他们改进了，从 1.5 改到了 2.0。然后活塞环呢还是安庆的环。然后就是你们最关心的瓦片的问题，依然还是凯达的铝基瓦。这个发动机呢，车主是解了限速之后拉瓦了，所以这次车主要换成进口的铜基瓦，因为它还要解限速。然后这是日本大同的铜基瓦镀铅的，看不好看，但是好用。石龟链依旧是 DRID 的，这个也没换。轴承，依旧还是日本 NTN 的。总体来说，对比这个 KE500 的发动机是改进了点，但是这个涨紧器异响的多的是。离合呢升级成了滑动离合。好了，感谢大家观看。本田 CBR300R 发动机跟 CM 发动机是同款 ，CM300 的发动机就是多了一些国产件，然后改成了滑动离合。这 CBR300 它不是滑动离合，就是最普通的这种。看下离合片有没有磨损，离合片还是可以的，还能继续使用。大家有没有发现啊？本田的车要么发动机会被人仿，要么外观也被人仿。就 CM300 的外观，那什么香帅250搞的一个仿铃木250的发动机，外观又是仿这个 CM300 的，是整了一缝合怪，用铃木的发动机缝个本田的外观。这台发动机虽然叫300，但它的实际排量只有286。这台机器之前也做过一个详细的拆解视频，所以这期就不用那么详细的介绍了。这个300发动机的缸头结构，双凸轮4气门，但是每个凸轮中只有一个凸台，这个结构就像是本田 CB500 的发动机缸头砍一半。摇臂也是这种摇臂，气门上面直接就是调节垫片，没有挺住。摇臂中间是一个滚针轴承，然后呢，凸轮的凸台就可以做一个，不需要去做2个凸台了，省成本，而且摩擦系数还低。这是从结构上面对于油耗的把控。来看一下它的缸，本田的缸是容易拉伤的。这一台大家仔细看一看也是这样，但是这个是拉瓦了，所以看起来比较明显一些。以前我经常发本田190拆机视频的时候，大家还记得吧？基本上拆哪个哪个拉缸，活塞有撞击过的痕迹，还有高温的痕迹，
你看一下曲轴爆死了，它这个连杆大头里面是瓦片，不是滚正轴承，这个就得换曲轴了，这样没得修。这台发动机的动力表现呢，就可以上汽车圈 APP 上面去看，有这个发动机的实测，在他们这个实测中心，0-100加速8.58秒，0-4是16.55秒，然后制动距离和油耗，大家可以看一下。我没记错的话 ，CBR 300应该是2015年进的中国，当时我在骑的是幻影150，幻影150是台好车，也就是从幻影150以后，我感觉本田那个190就开始走下坡路了，感觉这些190他们的品控比幻影150差得多，轴承的问题啊，节气门位置传感器的问题啊，还有不少拉缸的问题啊，这里面有看到不少铜渣，那就是拉瓦了。这它的平衡轴，它的曲轴没有轴承，直接是瓦片，所以就很好拆。都看到这了，喜欢的老铁给咱点个赞呗。然后这个轴承用的是博尔悦的轴承，日本的曲轴呢用的是瓦片。好了，拆完了，本期视频就到这里，感谢大家观看。5000公里的本田佛沙350发动机拆解，来看看本田对这台发动机的用料。打开它的传动箱盖，先看到一个轴承，不用看，掐指一算，肯定是8环的。这本田可喜欢用8环了。前驱动盘日本富士的，拆一下它的后驱动盘。这一套都是日本富士的，皮带是日本板东，皮带这一块国产的踏板用的一般也都是这些进口品牌的，这里面都有生锈了，大家瞅一瞅。看它的普利珠，感觉车主起步应该是挺猛的，里面磨下来的渣还是比较多的。看一下普利珠的重量23克，这个普利珠也是日本板东的。拆掉它的马达，缸头盖，咱们看看缸头里面的结构。这个石龟链本田是真敢用。正常来讲啊，超过250这个排量级别的这个石龟链一般都是用3乘4的，但是咱们来看看本田用的是2乘3的，这就是一般125、150、190或者以下排量会用这2乘3的石龟链，还有部分250也会用。怕有人搞不懂，我拿来了3种石龟链，这个是3乘4的，别的厂家一般超过250排量就会用这个3乘4的石龟链。大家看看它片数比较多，这边还有4乘5的，片数更多，片数越多它的强度越大，耐拉程度也越高。当然像飞智250它也是2乘3的石龟链，但是它是250排量加上一个2气门，在石龟链的驱动下它会打开2个气门，但是这个可是4气门啊，所以我说本田是真敢用。看它的缸头结构是一个单凸轮4气门的结构，然后它的气门调节方式是通过更换这个气门调节垫片来实现的，同时用的又是滚子摇臂，本田在滚子摇臂这一块是很成熟的。拆掉它的摇臂，大家看一下凸轮轴的凸轮轴呢只有一个轴承，凸轮轴的另一侧跟缸头是直接接触，这样设计省一个轴承，但是一旦这个磨损了，你得换缸头。单缸机这样的设计并不多见，一般另一侧是直接加轴承或者是滚针轴承。外侧这个凸轮轴轴承是8环的，比较闹心的是这个轴承是飞镖的，属于是本田找8环定制的。你要是想把这个轴承换了的话，你还买不到可替代的进口品牌的轴承。来看一下这个轴承的框动量，我就不说了，你们自己瞅。买原厂的换，车主有点不甘心，所以后期我会给他改一个上去。方案我已经有了，看一下它的气缸，缸体的使用痕迹有点过于明显。老粉应该还记得我之前老是拆本田190，跟这个情况真的是很像，就是公里数不是很多，但是缸不太好看，而且190的轴承也容易出问题。它的缸体呢是铸铁缸，这磁铁一扔就上去了。看看这个缸能不能看出来是哪个厂家代工的，实际排量是329，然后缸的生产厂家是斯贝，江门的斯贝出品。对比一下，看看雅马哈的XMAX 300的缸体，雅马哈这个用的就是硅铝气缸，磁铁扔上去是不粘的。雅马哈这个缸耐热更好，耐磨度更高，在缸体方面雅马哈赢。再看一下它的活塞，活塞是铸造活塞，活塞的裙部刷有石墨涂层，而雅马哈XMAX 300用的就是锻造活塞，活塞方面也是雅马哈完胜。活塞环是锂盐的哦，忘记称活塞的重量了，雅马哈的活塞还更轻，因为锻造活塞都会走轻量化路线。这线圈中间也是一个8环的轴承，现在8环的路子真野，合资的国产的好多都在用8环轴承，所以有时候我在纠结自己的拆机，这8环以前在190上面老是出事，还能是现在改进了。看一下机油泵链条，不再是再用以前的套筒链了，这个车改成了齿形链，声音会更安静一些。看一下它的石龟链，石龟链用的是真合的强化链，这拍的不大清晰啊，大家看一下是真合的，这个是没错，真合的链条现在实力很强的，这个是不用多虑的。拆掉它的机油泵，当我拆机油泵的时候，有个小东西掉了出来，我这捡起来一看，心头一紧，这个曲轴应该要完蛋了。
这个是曲轴小链齿的碎片，赶紧看一下曲轴的小链齿，果然断了2个齿，像这边没有断的已经磨损严重了，大家发现没？这个齿的破断，大家感觉本田应该是这样的质量吗？这个发动机才5000公里啊，所以评论区交给大家，如果说它用了3乘4的齿龟链，这个齿也是要对应加宽的，加宽以后它的强度是不是会更大？那有没有可能它的磨损也会减小？断齿这个事根本不会发生呢？当然这只是推测，我估计车主看到这里要撒汗了。这个曲轴没得修，只能更换。分开一下曲轴箱，曲轴不是轴承，是瓦片，这个瓦片的使用痕迹也是过于明显。那这个有可能是车主没认真磨合，但是你要说刚刚那个齿断了是车主没磨合的，那个根本站不住脚，是吧？这个发动机是带有平衡轴的，而且这个平衡轴是个错齿结构，错齿可以优化发动机的声音。以前的本田的4-400就有错齿结构，声音非常好听。这根曲轴直接拔掉吧，曲轴上没有打标，如果是钢阳产的话就打标了。看一下连杆瓦，连杆瓦没有漏铜，这个使用痕迹明显一点也正常。连杆瓦是日本大同的同级瓦。拆开齿轮箱，里面的轴承估计也不用拆了吧，全都是8环的 P6 等级的轴承。像等级更高的 P5 级的轴承一般用在平衡轴、曲轴这些位置，像这些工况没那么恶劣的就给用 P6 等级的轴承了，这里面全都是的。喜欢咱视频的同学给咱点个赞啊！本期视频就到这里，感谢大家观看。